这就是绘制于明朝当年最为精准的世界地图——坤舆万国全图。它的出现后，立即在互联网上引起极大的争议。就连英国的头版头条这样报道，或许中国比哥伦布更早做到。下面的副标题写着：一张古老的地图，有力地证明了中国或许是第一个环游世界的人。 明朝万历年间，也就是1608年绘制的这张地图长3.8米、宽1.9米。地图的右上角用毛笔题写的“坤舆万国全图”。“坤舆万国全图”在古代指的就是世界地图的意思。整张地图上五大洲清晰可见，这与我们现在的地图十分的相似。而且各大洲用多种颜色描绘而成：南北美洲用粉红色，亚洲用淡淡的土黄色，欧洲和非洲接近于白色，山脉用淡绿色勾勒，海洋用深绿色画出密密的水波纹。 整幅图的各个坐标名称颜色非常突出，以便于人们阅览。它是我国明朝万历年间的官员李之藻和意大利传教士利玛窦共同绘制。此时，这张地图上就连刚刚发现的南极洲都清晰可见，但在图中并没有标注澳大利亚，那是因为此时的他还没有被发现。不仅如此，中国一些省份区域的划分、山川河流的走向也都是十分清晰的。当年万历皇帝在看到此地图后，非常高兴，于是下令让画师临摹了十几幅分发给各国代表。随后，他流向日本、韩国、东南亚各国。 并且促进了整个亚洲天文学地理学的发展。如今珍藏在南京博物馆的这幅就是上世纪初，一个收藏家在北京一个古玩市场搜集到的。研究发现，它应该是清末动乱太监从宫里面盗出来。后来专家经过碳14测年法验证了，它就是明朝万历年间的材质。为什么英国的头版头条会进行这样报道？那是因为这张地图绘制于1609年，时明朝万官员李之藻之手。那他肯定按照185年前郑和下西洋留下的证据绘制。 郑和下西洋事件是在1405年到1433年，而哥伦布发现美洲大陆是在1492年。他比郑和下西洋时间整整晚了70多年。当年明朝是一个包容开放的国度，郑和下西洋的事情和留下的一些地理位置信息，不免会让西方传教士带回欧洲给到哥伦布。而且郑和下西洋一次3年会带上20万人，而哥伦布带了几十个人出去，不到3个月就发现新大陆，这不免太巧合了吧。